我们小时候有一起许过愿，我们去把书包绑到脚回来，一起复习一下我们的梦想，怎么样？好像挖到了。不是，我们小英怎么了？慧香，你还记得汪小英吗？汪小英的鬼魂来找我们了。 反正我是不相信啊，谁？嘉豪死了，下一个就是我了。他是不是中邪了？这世界上根本没有鬼。嘉豪，他为什么你都不相信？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，原谅我好不好？ 都死光了，他们都死光了。